是你，原来这是你布的局啊！想不到，我想钓的大鱼，竟然是你。鱼你是钓到了，但是你有力气把它拉上来。 我这里布下的天罗地网，就要看鱼儿的力量了。难道说还会有漏网之鱼？不信，那就试试看。 做前野元忠的儿子，不去做中国人，你一定会是我大日本的武士。做中国人又怎么样？这里有哪个日本人是我的对手？可惜啊，你满身的武艺也是源自于我日本，你手中的刀也是我日本武士刀。 即便你杀了今天在场所有的日本人，那也是我大日本的胜利。好，我就让你看看，不用武士刀，我照样杀光他们。 来吧，一起上！
阴我。冰者鬼道也，你枉自聪明啊，还不快上。你知道你为什么会输吗？你太自负了。秦玉云中，我要杀了你，我要杀了你。杀我？杀我的机会你没有去珍惜。你知道你最大的弱点是什么吗？难道你知道吗？知子者莫如父啊。你最大的弱点就是为情所累。你忘不了你的兄妹之情，你忘不了你的妹妹周正雅，你暴露了你自己。你失去了我，失去了大日本皇军这颗最大的靠山，凭你一己之力你就想扳倒对手，你太狂妄了。你笑什么？没错，我今天是输得一败涂地，但是我并没有完全输过。你认为今天还有翻盘的可能？我忘记了，母亲肚子饿，儿子应该去给母亲送饭了。母亲这么长时间见不到儿子，会着急的。父亲大人，你真是十恶不赦。彼此彼此，有其父必有其子。带走。秦玉君，福部，是你杀了我母亲。是又怎么样？冤有头，债有主，是苗天魁让我这么做的。你若是变成了厉鬼，找他算账去吧。秦玉君，对不起，我技高一筹。现在我要送你和你的母亲相见了。将军，我没听到。福部弘毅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是你杀了我夫人。